在黄河现钓现煮现吃，你们想吃哪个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旭，一米钓鱼佬，我正在开启我的全国探钓之前。猜猜我身后啊，左右两边哪条是黄河？不可思议吧？青色碧绿的才是。哦，这就是黄桃奇观，有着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却有此处入人间的美誉。跨越了半个中国，看看在这西北高原的第一站，都能解锁哪些稀奇古怪的鱼种呢？好了，我们出发。 看到这些画面啊，说实话还是挺震撼的。高原出平湖，又让我大开眼界啊！其实我们绕着刘家峡水库啊，已经找了2天的钓位了，水面真的太大了，看中的钓位呢几乎都下不去。又无人机发现啊，在这丹霞地貌的角落里，居然也有钓鱼佬。不过下去啊要走个几公里。这是什么？用来干嘛的？你们知道吗？来了来了，走走，我们也去试试。 从这里下去吗？对，我恐怕不太行哦，看着好滑啊，我腿都抖起来了。小心一点啊，小心一点。该我等下摔了个狗吃屎。没什么可以拉哦，这里。这里居然还有人吓我，说明鱼多啊！哇塞，兄弟们，有没有种沙漠的感觉？我靠！ 这个好像是这个，我去，怎么会有这个东西啊？这里有点像骆驼哎。这里吗？嗯。哇！手机掉下去了，手机啊！没事吧？嗯，你是不是换的新手机啊？这手机啊，拍视频有点模糊，就换了台新的。这得花不少钱吧？没花多少啊，最近收拾家里啊，发现不少闲置啊都落灰了。之前没时间一个个卖啊，又懒得扯平，干脆啊叫了转转上门啊，全部打包回收了。 没想到这些主机、相机、投影仪加起来有6、7千呢。现在谁家还没几个闲置啊？想轻松处理，我强烈推荐这只。还要走多久啊？快了，快了，我走不动了。这滑尖看着也不错哎。怎么样，兄弟们？我打算就先选这里了。那边的话有个鱼排啊，但是实在走不动了，我们先把这里啊底找一下，看看有多深。打算直接用一个7.2米的1级连啊，得抓紧时间了。 就是这个瓶子啊，有点可疑，水深差不多在3节左右，先把我打了。也不知道这里啊都有什么鱼，发酵玉米、鲜玉米啊，都给它来一点，看看能不能钓条黄河鲤鱼。拿了这3.7个的漂啊，先试试看。现煮的话搭配了微透声3.0的无尘煮线。OK， 让它发火锅。天黑了，过来取鱼。 1个小时了，1口没有，开点饵料试试吧。这种地方能钓到鱼有鬼啊！你就质疑我了。哎呀，调整一下吧，把直线改短啊，换成跑圈。今天晚上钓不到鱼，不睡了。哎，接口，中！什么鱼啊？换上饵料立马就中了，兄弟们。 原来还喜欢吃饵料，嚯，这么大的柳根，20公分的柳根啊！下户，开心有的吃了。黄河的第一条鲤鱼，不是黄河的第一条鱼，大柳根，进去吧。我刚刚说了句啥来着？这里会有鱼吗？我说这里有鱼有鬼啊！哎呀，再来。 哎呀，我刚刚下去就直接接口了。中！这条好像更大一点。哇，都是这么大的柳根吗？哇塞，看看比我手掌还要大。可以吗，兄弟们？这种柳根，入户，进去，中了去了。 飘都没看到，哇塞，全是这么大的柳根啊，兄弟们，连杆了，哎呦，应该是下去就可以扣。怎么全是这个柳根啊？柳根好不好吃啊？很好吃哦。真的吗？你是不是忘记了上次没有信号被你报警的那次，我就吃的就是柳根。我也没吃到。
你那个不石斑吗？石斑还有柳根啊，但这个柳根这么大，真的是第一次看到啊！你看3指宽啊，柳根。继续。啥呀？还是这个啊？被包围了。哎呀，完了，真的全是这个东西啊！不过确实都很大条啊。哎呀，完了呀，兄弟们，怎么搞啊？都是这么大的柳根。外边一位，自己去吧。站起来，让我来。晚饭也没吃，先吃个玉米吧。这种玉米我吃不下，我这个飘都看不清了，饿的都。来，咬一口，我不要这个。好吃的。好吃吧，玉米？好甜啊！你直接咬呀！我想掰，一人一半。谁给你吃一半了？那你要吃多少？我等一下还要打窝的。好吃吧？哦，打！这么小的怎么？你还看不上？这真的太小了呀！哎呀，完了，兄弟们，这个鱼是不是有什么说法呀？一个晚上全是它，湖里的鱼已经吃不完了，真的吃不完。说了，你明天把锅带下来。我就不相信了，再给它打个隔夜窝，咱们明天早上再来试试。OK， 哎呀，马上1点半了，周火啊，先上去休息吧，我们明天继续。哎呀，可是这些抄网都没用上。老公，你快看，这是什么？什么？鲟鱼啊？鲟鱼啊？但这个应该是养殖的吧？哎呀，兄弟们，荒野求生啊！我们还得爬到那个山顶上去。睡觉。一觉醒来，月亮还在天上，真的是日月同辉啊！兄弟们，我好像发现原因了，怪不得昨天晚上全是柳根，这也太开放了吧！没人管吗？这里，这网真的太长了，我就说昨天那个瓶子有点可疑。看看，这就是我们的钓位。走吧，带上我们的第2技能，总要尝一尝黄河里面的鱼。不管怎么说，昨天晚上也是打过隔夜窝的，先抛2竿试试看。走你！我有全是柳根吧？完了，兄弟们，钓了1个早上啊，今天连柳根的口都没了。那大哥啊，好像钓到鲟鱼了，我们去看看。这是鲟鱼啊！这是鲟鱼啊？多吗？对啊，昨天看到的那种是尸体啊。这已经死了。哎呀，这个也应该都是昨天晚上的。昨天晚上电死的。应该是。太可惜了吧，这种。硬了。硬了已经都。哦。这2天啊都没吃过像样的东西，来吧，尝尝黄河的柳根啊！哇，都是巴掌大的柳根，哎呦！来吧，起锅烧油。这次啊，多烧几个口味尝尝看。哎呦，还是用手来得快。哦，我靠，这么大的柳根，我也第一次吃啊！兄弟们，这里就拿来烧火锅鱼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哎呦，看着不错哦。我感觉应该也挺好吃的。这个鱼看着好嫩哦。能不能来一条给我尝一下？不行，之前在四川啊，一直没有机会去吃这个火锅鱼，我们自己来一个。哎，这得滚到什么时候？
10分钟要的吧。 10分钟啊！开吃，兄弟们，2种口味，你们想吃哪个？投票，我投这个。你要吃火锅鱼是吧？对，我先替你们尝尝看哪个好吃。太好吃啦！这味道真的绝了。兄弟们，你们看一下这个肉质，哇！再尝尝这个油煎的，哦，来点丹参。哇！只有足骨啊，这个鱼没有细骨的，好吃啊，真的好吃，兄弟们！来，旺仔，这给你。我第一次知道火锅底料可以煮鱼的，太好吃了吧！吃完不死心的又甩了一下午，邪门了，真的是一口没有呢，怎么会？撤了，兄弟们，这地方啊，感觉彻底没希望了。我准备沿着黄河一路北上，我就不相信了，这么大一条河啊，钓不到一条鲤鱼。